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要更換 Surface Book 3的電池，首先確保你有適合的工具，包括螺絲刀和撬棒。接下來，請關掉設備並拔掉電源線，確保安全。第一步，使用螺絲刀卸下底部的螺絲，然後小心地用撬棒撬開底蓋。這個步驟需要耐心，避免損壞到內部零件。當底蓋拆開後，你會看到電池和其他內部組件。找到電池的連接線，然後輕輕地拔掉連接器。可以考慮在這裡進行免費診斷，確保電池問題並非由其他故障引起。接着卸下固定電池的螺絲，然後小心地取出舊電池。當你準備安裝新電池時，確保選擇高質量的替換品，這樣能延長使用壽命。將新電池放入位置，並依照前面的步驟重新連接電池的連接線，固定電池的螺絲，確保其牢固。最後把底蓋重新裝回去，並重新上緊所有螺絲。在這個過程中，如果有任何疑問，可以考慮我們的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讓專業技術人員幫助你檢查。完成後，開機檢查新電池是否正常工作。如果一切順利，你就成功更換了 Surface Book 3的電池。記得定期檢查設備狀況，隨時聯繫我們了解維修前報價，確保你的設備保持最佳狀態。自助維修不僅能省下時間，還能幫助你更了解你嘅設備。希望你能成功完成這個任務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